再接下来我们看的这个模块呢，大家都知道压缩这个呢，如果你经常看我的节目的话，你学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快速容易的，因为它的功能比较的有限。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阈值在这个地方，然后下面有不同的模式，有数字的压缩，有 vintage 的光学 optical 的，还有 solid state， 它们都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色彩以及处理的这些不一样的曲线。那这边有比例，点上去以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多少比例多少，比如说咱们放在差不多3:14:1的样子，启动的时间，释放的时间，自动的增益补偿，点上 A 的话就是自动的，如果没有点的话你可以自己去手动补偿。上面有 peak 和 RMS， RMS 是取一段声音，比如说举个例子，这个尖尖的地方就叫 peak， 它侦测到这个地方，它就以这个高度去触发你的压缩。但如果你是 RMS 的话，你会看一段的音频，比如看这一段的音频，去取一个平均值。换句话说，就是 RMS 一般来说它的声音会更圆润一些，更适合人声一些。我们先放到这个地方，咱们先试试 optical 呢就没有比例，因为 optical 是一个很特殊的一种风格，它比如像 L2A 它就没有所谓的比例，基本上是根据你输入的信号强弱以及节奏来走的。我们来看一看怎么用。你可以看到这个图形，你需要做的是把你的阈值往下拉直到切到这些声音。Not a cloud in the sky, got the sun in my eye, and I won't be. 上面这个就是告诉你压了多少，同时这个地方也会告诉你。Everything I want the world to be. 没有的。It's not coming true, especially for me. And the reason is clear. Vintage. It's because you are here. You're the nearest thing to heaven that I've seen. I'm on the top of the world looking down on creation and the only explanation I. 对，听这个的时候一定要加上音乐听，然后听一听你压缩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Such a feeling's coming over me. There is wonder.Most everything I see, not a cloud in the sky, got the sun in my eye, and I won't be surprised if it's a dream. 非常的简单，好用，控制也很容易。它这四个模式之间会有稍微有一点点的区别，在用的时候你能感觉得到，比如 Vintage 会稍微多一些音染 ，Solid State 的感觉好像高频稍微多一点点。Optical 就是一个慢悠悠的比较平滑的声音，数字呢就是很干净，所以根据你想要的声音去选择，没有巨大的区别，但是有一些微小的区别。那所有其他的这些控制呢，咱们就都很熟悉了。最后呢，你仍然可以用干湿信号的混合，比如你压的特别多， Such a feeling's coming over me. 你可以在这地方混合一些。There is wondering most everything I see. 对，所以这是压缩。那我们接下来跳到下一个模块。